2000年，他大学毕业。2003年，他成立互联网公司，年纯利润达50多万元。他是朋友眼中的网络才子，做这个 IT 行业四大才子，他就是算老大的。2008年，他却看上当地很多人都认为不怎么赚钱的生意。你这样卖，你是开玩笑吗？你能卖多少吧？你一年能卖几个啊？市场低迷，同行卖1元多钱一个的罗汉果，他却卖到5元钱。我不觉得我是把它卖贵了，应该是说把它定到了一个合理的一个价位上面。他发现了罗汉果的什么商机，又是如何实现年销售额1亿的呢？欢迎收看致富经。今天呢，我们节目的主人公叫秦永德啊。2003年，他在广西桂林成立了一家开发软件的互联网公司，年纯利润50多万元。在2008年的时候，他却要改行去做当地人都不看好的罗汉果。2015年，截止到11月份，他的罗汉果销售额达到上亿元。那么，当地人不看好的罗汉果，他从中看到了什么商机呢？进入12月，桂林连续下了8天雨，今天终于出了太阳。一大早，秦永德急忙来到他的养鱼基地，领着工人捕鱼。现在正是草鱼上市的季节。那现在咱们得养的这里边鱼大概有多少？40多万斤了吧？40多万斤？啊，40多万斤吧。这个还没有正常水库那边。这个养鱼基地在漓江边上，这里主要养的是草鱼和鲤鱼，都是仿野生养殖，以喂食水草为主。这个养殖基地养了40多万斤鱼，一年能卖500多万元。刚刚捕上鱼来，秦永德就饶有兴致地向记者展示他仿野生养的这些鱼。这个鱼就是它市场会有空缺，所以我们就要养这种的家鱼，市场是比较大的。像我们这边办酒席啊，你旁边你附近的饭店里面吃饭啊，你可能吃这种鱼。像这种鱼的话，我们做完那个还会在泉水里面做一些这个质量的一些改良，包括像做来的话，就一像这个做鲜活的，运到像广东啊，是不是？这个四川、湖南这市场都有，包括我们区内。同时，我们现在又把它的做那个腊鱼的，做这个腊鱼的腊鱼干啊，什么之类都可以。2015年，秦永德投入800多万元收购了桂林市的2家养鱼企业，这里是其中的一家。秦永德信心十足，而他的信心来自于他的营销渠道。他能把原来很难销售的鱼卖到全国很多省市。而秦永德是做罗汉果的，他的这些营销渠道都是靠卖罗汉果建立起来的。水产养殖和罗汉果两个看起来没有关联的行业，秦永德却做得顺风顺水。2015年，截止到11月份，秦永德仅罗汉果的销售额就达上亿元，他企业的总销售额近5亿。那么他是怎么做到的呢？2000年，秦永德从武汉国防科技大学计算机专业毕业，在桂林做起了电脑销售工作。2年之后，秦永德在桂林成立了自己的互联网公司，从事软件开发，每年能挣50多万元，还被朋友称为当地的网络才子。当时我们桂林这个做互联网的时候啊，就是比较那个前卫的，比较做得好的，当时啊，就他们有4个年轻人啊，当时就在基本上就是在做互联网和做这些 IT 行业里面，他们是最优秀的，然后是叫四大才子啊，他就是四大才子里面的老大。他也算是桂林稍微比较知名一点的做互联网的，是啊，而且他在高新区的话，高新区不管是企业界还是政府界啊，对他都是比较认同的。而且做了很多几个大公司的，包括后面上市的一些公司的，他们的那个网络啊。2007年，
生意本来顺风顺水的秦永德想把业务拓展到深圳去，却不料三个月就赔了100多万。更让他想不到的是，公司的核心技术员工也在这时候突然离职了。2007年整整半年时间，秦永德都把自己关在家里，不见任何人。主要就是你不知道你的下一步该怎么去走，这个过程就是感觉到没有方向感嘛。那段时间他特别低谷，可能想的事情太多，又手上又没有资金，又没有操作起来，可能心很烦吧，可能那段时间就是他的人生的低谷期。秦永德赔光了所有的积蓄，曾经的四大才子却成了别人口中的笑料，秦永德很不甘心。2008年，秦永德筹借了4万块钱，决定从头再来。而这一次，他决定转行去卖罗汉果。都是8毛、9毛，在市场上面调查也是8、9毛，现在还是8、9毛。你这样卖，你是开玩笑吗？你能卖多少啊？你一年能卖几个啊？能够卖1000个吗？2000个吗？做一个互联网的突然转身农业哈，我当时也很不可思议，说那个互联网多火，怎么去做农业去了？罗汉果是我国桂林著名的特产，被誉为神仙果，主要作为药材和食用调料销往我国的南方地区。多年来，桂林当地的罗汉果都是农户自己种植自己加工，没有具体标准，质量很难保障。罗汉果的价钱一直在1元钱左右一个，再加上销售渠道单一，市场比较狭窄，很多人觉得罗汉果不赚钱。那么秦永德在罗汉果上看到了什么商机呢？生罗汉果有个非常好的这个功效，就是它就是润喉清肺。那我第一次提出就是说罗汉果在北方应该拥有更大的这个市场，让我会觉得罗汉果这个市场去做品牌化的这个罗汉果应该有存在着很大的一个市场。2008年以前，桂林市的罗汉果主要销往广东和广西。秦永德通过调查发现，在我国北方地区，罗汉果的市场还是一片空白，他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商机。他宣称，不仅要把罗汉果卖到北方地区，还要把1块钱一个的罗汉果卖到5块钱一个。就凭秦永德这样一个门外汉，就能把罗汉果卖到5块钱一个，很多人觉得是个笑话。市面上好的，也就是1块5、2块，最好的吧，是啊，5块钱的罗汉果当时不可能的。把这个罗汉果卖到5到6块钱，其实我不觉得我是把它卖贵了，应该是说把它定到了一个合理的一个价位上面。那么秦永德是如何把1块钱的罗汉果卖到5块钱的呢？2008年。秦永德在一个地下车库开始在网上卖罗汉果，他利用自己做互联网的优势，很快就打开了销路。到2010年，秦永德网上卖罗汉果的生意已经小有所成。也是在这个时候，秦永德开始了他把罗汉果卖到5块钱一个的计划。大家先开始准备好啊，每个到一个区域啊，你把筐子要放到地上，开始啊，开始计时了啊。记者采访时正赶上秦永德邀请了30多位销售商到他的罗汉果种植基地参加采摘体验活动。想给他增加一些生活的阅历，还有一些百科知识吧。因为总觉得长在城市里面的孩子，其实很多东西他们都已经不知道了。看一下啊，我们带的这个罗汉果里面是有这个棚的，这样子的话，这罗汉果呢就不用担心虫子进来了，也是不用打农药的啊。来来来，那个掉了，最后一秒结束。半个小时，采摘体验活动结束了。有人说罗汉果生吃也很好吃。哎，这个生吃好好吃。好好吃，你看我都吃了。这罗汉果生吃好好吃，我刚才尝了一口。好好吃，现在嘴巴都是好甜的。到底罗汉果吃起来有多甜，很多人都想尝试一下。
现在有没有想吃吃的？要有点什么台词吗？不用台词，你就尝尝。你看一下是什么感觉？觉得这感觉吃啊，吃外面，吃外面啊，吃里面。你要不咬一口吧？你咬一口吧，没事，咬一口嘛。啊，大口一点，不要不要吃进去行了。哇，太甜了。哈哈哈哈哈哈！来，尝一下。你直接咬一口。嗯。宝宝，你尝一下那酸的罗汉果甜不甜？是吗？非常甜。嗯，有多甜呢？谁来甜？怎么处理？其他的有没有想尝尝？然后呢，好甜。好甜是吗？那我要尝尝。你尝一下，你尝一下，尝一下。2012年，秦永德投入240万元，承包了600多亩地，自己种植罗汉果。像这样组织销售商来种植基地参观，每一年秦永德都会举办好几次。而这正是他要把罗汉果卖到5元钱一个的第一步。就是我们采取这个标准化来种植罗汉果的话，你可以看到，像我们不同于一般的罗汉果的种植的话，就上面会有这个挡虫的遮挡这个虫子的这个网子啊，包括我们这里的可以通过讲解告诉他们科普这罗汉果知识，就比如我们这里没有使用这个农药啊，包括化肥啊，还有就像这里的，你看这里山清水秀的，然后这里面的水也非常的清。像这就是可以，就是说组织他们就是更贴近自然吧，也知道就是我们的这种真正的罗汉果是真正的这个无公害的有机的罗汉果嘛。他们了解了以后，肯定会对公司的罗汉果的这个品质会更有信心，相信对销售是有好处的。秦永德认为，要想把罗汉果的价格提上去，就必须先有自己的品牌。而他之所以组织采摘体验活动，就是为了让销售商了解自己的基地是按照有机标准种植的优质罗汉果，从而推广自己的罗汉果品牌。但秦永德知道，要想把罗汉果卖高价，仅仅做这样的推广还不够，他还要解决一个至关重要的问题。新鲜的罗汉果需要烘烤后才能食用，而传统的罗汉果烘烤工艺都是农户用柴火自己烘烤6-7天而成，但这样做会出现一个问题。当时我们的网站上销售的罗汉果，就是也是这个农民普通用柴火烘烤的这个罗汉果，因为就是它的温度不均匀，包括就是他们也希望就是用最短的速度把罗汉果烘烤出来，所以很容易把这个罗汉果烤焦。秦永德给自己的定位就是做品牌罗汉果，然而产品的质量如果不能保证，一切都是空想。秦永德必须要解决这个问题。这位叫刘玉芳的女士是桂林茶叶研究所的空调方面研究的专家，通过朋友介绍，秦永德找到了她。通过和刘玉芳进行合作，经过30多次实验，秦永德发明了一个烘烤罗汉果的设备，而正是这个设备终于解决了罗汉果被烤焦的难题。这个烤焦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温度控制的问题，包括加热的方式，因为柴火你是没法去控制它的。那我们后来就想到用微电脑来控制它，那这个温度就比较好控制了，就相当于你开空调一样，你设定在多少度它就多少度，就来对这个可以进行在一定的温度下面进行烘烤。在干燥的过程中，及时的把那个水蒸气要把它排掉，给它一定的，就是说给它在里边有一定的水气的分离啊，给它很及时的把水气分离掉，就是从这一个点来出发，是这样的。秦永德的罗汉果不但没有烤焦，而且口感很好。有了品质的保障，通过互联网营销和商超、酒店、银行等线下商家合作，到2011年，秦永德终于把他的罗汉果卖到了5元钱一个。2011年，他的罗汉果销售额达到了800多万元。每年的春季和冬季，秦永德都会和研究罗汉果的专家一起到罗汉果主产区的原始森林寻找野生的罗汉果，用来培育最优质的罗汉果种苗。
这种野生老鼠一般在什么情况下比较好找一点？在像我们身边那种的话，就是残绿啊，枯叶林下面啊，它的这个啊，主要的这个啊，伴生植物呢，就是啊，这个啊，青苔啊，还有蓝色植物啊，啊，这个是灌丛啊。野生罗汉果很难找，找了一下午都没有发现踪迹。傍晚准备下山的时候，秦永德终于发现了野生罗汉果的根茎。哦，对，这里放了有发现有两颗，看到吗？啊，对，像这个应该是被大水冲过了，最近雨水很大的。埋在地里面的话，放到地窖里面，第二天它就会发芽出来，对不对？就是这个东西是吧？啊。秦永德找到了两株野生罗汉果的根茎，为了保护野生资源。秦永德把其中的一株罗汉果根茎又埋了回去。实际上就是说，你埋好它，第二年它这个。2012年，随着公司发展，罗汉果需求量的增加，秦永德还跟永福县的农户合作种植罗汉果，以高于市场收购价来收购农户的罗汉果，带动农户赚钱致富。你自己种了就是罗汉果种了多少？种了1000多株了。1000多株，对对，啊，这现在每年能收几次呀？收5-6次这样吧。5-6次。对对，啊，一次就是8000，有8000多。可能一年就是7-8万块钱，8万块钱这样吧。8万块钱。对，是。那怎么能挣下来挣多少钱？挣了6万多这样。2013年，正当秦永德的罗汉果发展形成品牌，并有了自己竞争力的时候。他又做了一件让很多人摸不着头脑的事，他经常亲自当导游，带着朋友游客到一个山洞去探秘，采访时记者也跟着去一探究竟。走吧啊，大家往前走啊，就是这是一个院庄保存的一个山洞，等一下我们一起可以进下山洞探秘一下，这山洞里面到底有什么神秘的地方，大家说好不好啊？好。马上就要进入我们的这个山洞了啊，大家小心啊，把手机的灯大家都可以打开啊。秦永德口中说的山洞中的秘密是什么呢？这些方格子里面到底蕴藏着什么宝藏呢？啊，秦总来了。这个品种，你看毛很好，你看。这个是宝的。你动物你要顺着毛摸。啊，顺着毛摸。啊，你反着摸它就咬你的。这个像大型的老鼠，就是这样。大型老鼠啊。看上去还有点可爱，也有点凶的样子，是吗？还挺活泼的。哦，好可爱！你别用力炸它就行了。好玩吗？好不好玩？珠子就是把它切割成片，就是吃的那个珠子。你看它另外吃的就是又还要吃一点玉米，吃点精粮，这样子猪鼠就长得快一点，但是又能够保持就是说猪鼠吃珠子的这个原来这个习性。这就是秦永德说山洞里蕴藏的宝藏竹鼠。这个山洞有800米长，里面养了6000多只竹鼠。罗汉果和竹鼠是两个没有任何关联的行业，秦永德怎么又去养竹鼠了呢？2013年6月，秦永德参加了一次朋友聚会，而就是在这次聚会上，让他发现了罗汉果和竹鼠的财富交集点。10多年前的朋友在桂林市现在养殖猪鼠已经有巨龄一类的规模，他这个规模虽然比较大，但是他也有个比较头痛的事情，就是像这个猪鼠，这个当比如一些行情不好的时候，或者是养殖规模太大的时候，那个他猪鼠他在一直在考虑猪鼠加工的这个问题。原来这个朋友的猪鼠只能卖鲜活的，他想把竹鼠深加工，提升附加值，同时扩大竹鼠的销售市场，却不知道怎么去做。
这让秦永德眼前一亮，他忽然有了一个主意。当时我们就想一下，就是说能不能就是说用我们的设备来对猪鼠来这个脱水试一试。后来一试效果非常好，不管它的成色啊、口感啊都非常好。秦永德用罗汉果的脱水设备对猪鼠进行脱水加工，发现效果非常好。2013年，他与这个朋友达成合作协议，在罗汉果烘烤的空档期，利用罗汉果的脱水设备对竹鼠进行深加工，做成蜡竹鼠进行销售。2013年，秦永德的企业销售额达3000多万元。为了宣传竹鼠产品，秦永德还经常邀请朋友和客户参加竹鼠烧烤，让更多人了解竹鼠。哇，热水吗？高不？上了高不？哎，哎，拿着牙签帮你，不是尝一块吗？下不去口啊！来快，来一块，来一块，快点，我吃了。这个皮特别脆，行了，嫩吗？肉也很嫩。以前吃过的，那比好吃。吃过是吃那个爆炒的，这样炒的吃过吗？我第一次，第一次，对。2015年，秦永德成立集团发展公司，收购了桂林市的两家一直打不开销路的养鱼企业。尽管这两家养鱼企业不赚钱，但秦永德却非常看好。而这一次，他的赚钱门路还是靠他罗汉果的销售渠道。啊，迪江鱼这个产品，就基本上是停留在桂林这个市场，就没怎么走出去。那我过去的就是集团公司这两个产品，不管是罗汉果也好，猪鼠也好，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它走出了桂林，走出了广西，甚至有些东西是走出了国际，所以说在接下来里面，就像我们定原有的渠道，把这些产品也会带出去，就是走出广西，甚至有机会走出，就是走出国门。就是动两下。秦永德把收购的养鱼企业的产品统一品牌和包装，并利用罗汉果的线上和线下销售渠道，把鲜鱼和深加工的腊鱼、腊鱼干销售到了全国市场，一举打开了市场。2015年，秦永德形成以罗汉果为核心、竹鼠、水产立体的农业集团模式，通过电子商务和全国1800多家商超进行合作，还成立线下体验店销售产品。2015年，秦永德企业的总销售额近5亿。那么也就是典型的在这个互联网的这样的一个思路里面，他先把互联网这一块他打通了以后，反过来再走研发和产业化的道路。首先你应该要坚持一个目标去做一个事情，能用这个初恋般的这个热情全心入去投入到这一个产业啊，这样子的话，而且你能够很用心去思考怎么样去把这些产品的这个优势怎样如何去发展大，就是需要多去思考。别人已经做得很好的，我不一定会去做，我会就是我肯定不会拿人家的长项去打我的这个短处，我会培养出我自己的一些优势。采访的时候，广西壮族自治区植物研究所的专家告诉记者，种植罗汉果，哎，既要注意生态环境的保护，还要加强病虫害的防治，特别是蚜虫病的防治，这个是十分重要的哈，不可以盲目的去种植。好了，各位，如果您想了解节目的更多内容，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农事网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同时欢迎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广告之后，我们一起来看致富经下期节目为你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这是一种不起眼的生物，小小的眼睛，短短的触角，一到晚上就变得非常凶猛。一条小鱼丢下去，3-4个小时就被吃得精光。小螺虽小，威力很大，它靠这种东风螺年赚百万，却不幸遭遇了惊天灾难。很惨，腐烂腐烂，他们长100岁的都没有见过，人也没了，房子也没了。看海南省翁田镇的杨猛如何绝地反击，在小螺上发现商机，实现财富和梦想。